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生宝宝了，我当姥爷了。我今天是立春呐，不声不响的生了3个小宝宝，看，哎呀，这萌萌可爱的，非常健康，3只啊，3只宝宝，哎呀，不声不响的就生了，我先给你找坐月的家，你知道吧？知道吧？哎呀，谁接回家坐月的啊？知道吧？哎呀，打呼噜，跟你说这个猫妈打呼噜，一会儿给你好吃的啊，知道吧？给你好好补补。这3只小可爱的是，3只小金渐层，哎，真好。猫妈给猫妈补充营养。哎呀，多吃点下下奶啊！你不声不响的就生小猫呢？啊，猫妈。再看老大，哎，老大长得挺好的，像妈妈。然后老二，哎呀，老二长得也挺漂亮，刚出生啊，立春。哎呀，今天立春。啊，老三长得，哎呀，戴眼镜了，再看看。哎呀，什么玩意儿？这个是那个大铁笼有7只猫，那个金渐层那猫妈，大家还记得吧？